一架正在飞行的飞机顶部被突然撕裂，所有人就这么水灵灵地暴露在了露天的环境中。这是在1988年发生的真实事件，而之所以会这样，是因为金属疲劳导致的。突然的减压使得一名空姐被吸出舱外，但幸运的是，所有乘客都系着安全带，最终全部获救。不得不说，他们实在是太幸运了。那如果乘坐的飞机发生故障该怎么办呢？可能有的人会下意识地卷缩身体来保护自己，但实际上这样做只会让他死得更快。其实正确的方法是系好安全带，向前倾斜身体，并保护好自己的头部。这样不仅可以减少重要器官免受伤害，还可以最大限度地减少对脊椎的冲击力，增加在大冲击力下的生存机会。